大家好，将视频剪完成后，还可以贴合视频场景，为视频画面添加音效，让视频的原声更加的丰富，打造出声音的层次感。比如这个画面就可以添加一个音效，在工具栏中点击音频，点击音效，剪映内置了非常多常用和热门的音效。因为剪映内置的音效实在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可以采用搜索的方式来快速的寻找到所需要的音效。点击搜索框输入想要的音效，就可以找到许多所需的音效。点击使用，就可以将音效添加到剪映轨道当中。添加好之后呢，我们再预览一下效果。有了音效的加持，视频效果是不是更好看了呢？其实呢，高级的剪辑和普通的剪辑差距往往就是在这些细节上。我们下节课再见。